电机嗡嗡响还烫手，别慌着拆线圈，90%是轴承在惨叫。听声音变故障，若是沉闷的轰隆声，多是轴承缺油或滚珠磨损，摩擦生热导致发烫。处理超简单，断电后手动转动轴，若有卡顿或异响，直接更换同型号轴承并加注润滑脂。若是尖锐啸叫，检查是否安装不同芯，换个轴承几十块，省得换整机几千块。结尾，你听过最奇怪的电机声音是什么样的？评论区描述一下，我帮你诊断。